粉丝推荐的灌汤包，看看身后这些大棕木头啊，对，陈玉斌灌汤包，烧面筋包25元，你能看到他们家的菜量，泡菜全是这么大的块。为什么会点一道这样的菜？这道菜啊是豫菜的一道名菜，昨天都不做，因为食材太便宜，卖不上什么价钱。我曾经在开封的一家大店吃过这道菜，他的菜名没有这一家这么简单，叫烧面筋包，叫烧素黄参。先说它面筋泡的大，它摆在那儿，一个有这么大，你看见了？这一个顶平常买的三个大，然后它的两层皮儿一点都不浓，非常的筋，你可以看到这个面筋的纹理，这才叫面筋泡，不是炸的虚腾的，一欧进去里边是网状那种。像它这种面筋泡，你能吃出来面香味儿。其实它这个做的就跟那个素三样啊，或者是素三鲜样差不多。煮完之后，葱蒜炝锅，然后再去烧一下，给点蚝油，淋出锅勾芡，挺好吃这个。馄饨7块一碗，生猛虾皮儿、紫菜，这个馄饨馅儿包的真精致。转子转子，兄弟们姐妹们，虾皮里面皮皮虾转了，香可真不少啊！我喜欢各种调料，五行调料。那个饼啊，肉上也塞出来，加了一。它肉馅做的没那么脆，能嚼到颗粒感，特点就是姜特别多，爱吃姜的绝对爱这个。韭菜大肉也能尝尝，22。从卖相来说，包的很好看。先看看汤。这个开光特色，香油水打杏。他们家也太实在了，你们看一下，这是韭菜大肉的馅，实在到韭菜这么少。包子皮精华有面香，它这个馅儿还是很还原它传统大肉那种小木肉水打馅儿，带着姜味儿。然后你嚼到韭菜的时候，韭菜的香味出来，还是以传统大肉灌汤馅儿味儿为主。韭菜呢只是一个点缀，挺不错。先说他们家的菜量，这基本上三个大老爷们来这儿，两盘炒菜，再弄个小凉菜就够了。味道非常的不错，大中午楼都是大哥们在这儿喝酒，这种店你看见了，来就没毛病，人均3-4桌。